俊叔叔，粉丝们让我来虐你。哎呀，虐我！啊，哎呀，咋这么羞着子？那我下车了哦。嗯，走。让他先走吧。哎呀，红小黑后马哎，唱吧。哼，去。我。来，进逼呀！哎。进去。嘿嘿，你还给我来个鸟头蛇。浸泡。对，他的屏风马废了。啊，他要个什么？给我没有啊。嗯，鞭炮。会下去吧？对局啊。会呀。对了嘛，怕啥呀？嗯，我想的活了，他对了对起来，哎，真正的。他对了，你妈回来了。咋了嘛？回来就回来了嘛。听哥站嘞。不鸟他，跟你说嘞。不对呀、啊。浸泡呢？哎，那个怪招的。不鸟我，你就是输。哎呦，哪来的志气啊？啊，啊，哪来的志气啊？你是哪来的志气啊？是死马来了，我不踩他哦。哎，得让这吃我吃的。偏炮。下跌炮没有啊？没有啊？哎，啥鱼都没有啊？下不别马腿了，我打你马，打我爽了，马有根吗？怕啥？我还估计就打呢。你不打我都靠不起你，小伙子，打不打？打不打？哎呀，来，上这个就吃掉。你还给我收收掉掉的。退兵。退局啊，将军啊，哎哎，好。好，他不知道他这嗡嗡响了以后，来吃炮，哎，吃多了，哎呀，吃没了。偏炮，哎，进局吃双马。哦哟，脚脚咋了，小朋友啊？他的马不是丢了吗？脚脚不咋，哎，你让他滚里跑。哎，吃马，再吃马。哎，不要。对呀、就是个吃几个。他吃一个炮，你吃双马吗？咋了？哎，我就是个吃。来，你看，马也吃了。就是个吃。你输了别哭啊、哦！你说不哭，你再把他哭开了，咋呢？打我局呢？哎，又攻炮了！嘿嘿嘿！哦，炮放还啥功能？对，幸好他没扔了嘛。哎，生气不？他单局挂炮了吗？你这还是局马炮吗？啥意思啊？将军，啥意思？他要。他要浸泡将军啊！哎，根本不怕，根本不怕。投了，甩了，小朋友啊，将军啊，怎么办？加时怎么办？你看，吃香怎么办？哎，吃爽了，吃香吃足。来，吃香一剑，啥都不要了哦，将军。上市。久了甩了。怎么办？哎，下士，我下这个谋士，我下，我叫他抽掉。吃中是吗？叫他抽掉。交了，算了。不交。别再挣扎了，挣扎个啥？不讲。哎呀。金庸。上士。啥钱没有啊？咋呢？你看。全是。你看他吃你中士。嗨，我怕的很。你一下就给抽掉了。将军，出来了吗？将军，这，再将上来了又，哎，啥钱没有了？吃了，吃了，干嘛吃了？将军将死了。嗯，飞将呢？我等着他将。那上又给他吃了，哎，刚吃嘛。那锦足，哎，将军，这两将军他出来了。单局炮瞎胡闹。好。哪时间吃冰呢？能这么时间？对，还有时间吃冰啊？这咋办？哎，我这是要多点。来，这靠住气了吗？能下来吗？能下来吗？谁说谁说你的时间多的？嘿，哎呀，这将军进将军，哎，那正好下士了呀，臭不臭啊？哦，下士，这有啥气呢？哎，有啥气呢？对，别让他去退回去。有啥气呢？就是哎呀，耗死了！
哎呀，狗不怕，有那钻的不用。将军，上来了，将军。将军。哎呀，进不去了。哎，那可白说嘛，你看，呀。别傻，吴姐。哎。那时间不多。咋又输掉了咋？那真厉害呢。